师傅，师傅，您能给我看一眼吗？能，谢谢。哇，师傅，这味新药可有名字？此药30年出两株，有奇效，能解万毒，还能使人脱胎换骨，是一名为幻骨。幻骨？正是。你将今年的药题还有解题的药方公布出去，让天下医者自取。还有，将这位幻骨晒干之后送去万路门。是。等等，师傅，还有何吩咐？算了，这味药还是过两日再送吧。好容颜招摇追剧 ,TST 活酵母新生面膜乳，邀请您一起招摇。现在最大的困难不是李山兰，而是秦千贤。我要取回我完整的力量。秦千贤，我一定要杀了你。你学会御剑术了，对吗？带我们回万路门。现在何处？属下和心婷正在寻找。剑仙门一回，若圣主有任何闪失，我拿你们试问。是。随我来。
韩月在。你速和信亭将金官带去凤山，剑邪门已破，各宗门必定前来，此事不宜多生事端。是，池门主。柳薇已废，没了秦瑜的血，苏醒金仙就只剩下三天时间了。剑心门，秦剑仙交出秦家之血，复活金仙指日可待。只可惜，我剑心门百年基业竟被他一个人毁了。待到明轩复活，我定要让那万路门血债血偿。圣主，我已将金仙的金冠转移到了凤山，并未受到一丝损坏，还请圣主宽心。金仙本就是金刚不坏之体，我只是不愿他受到一丝折辱。只是刘威他修为已经废了，待兄长回凤山，他是为大道牺牲，我剑心门损失的，迟早会让万路门还回来。弟子来迟，请阁主恕罪。你们怎么来了？听闻江武在锦州城，素元师兄心觉不妥，便命弟子带人前来。我心中有愧啊，既救不了江武，也解不了人心。准备阵法。是。
先搁住心慈，这么快就来了。圣主，不如咱们现在不宜谈论此事。秦阁主正在为我剑心门门人抚灵，不宜再提其他要求。你我先带金仙回凤山，安置好一切，然后替我通知各大宗门。三日后，我要召开宗门大会，到时候再细论不迟。是。明轩，我会让你醒过来的，快了，就快了，我不会再让你沉睡下去了。你怎么那么笨啊，御剑术都学不会。本来还指望你带我和厉晨来回万路门呢，结果掉到这个地方。我不是故意的，我的剑第一次坐这么多人。小丑八怪，哎，小丑八怪，哎，来，吃白果花糕。好，回去啊就让厨娘做给你吃。那我要吃这么多。不是，是这么多。好，都依你。哇，有白果花糕吃了。爹爹，爹爹，爹爹，扶他过去。救我，爹爹，救我，救我，爹爹。女魔头，她这是怎么了？我也不知道。
母亲，母亲，你冷静点，没事了，没事了，没事了，母亲，好了，没事了，没事了，母亲，冷静点，你们头，他到底是怎么了？好吓人呢！也许是做了什么可怕的梦吧。没事了。魏长，门主他。怎么受伤了？啊，不是我做的。你怕他干什么？他凭什么质问你？门主，门主，哎，快去请南山主来。是。秦芷烟，自从你来了万路门，门中是非不断，门主屡次为你受伤。我丑话说在前头，如果再有这样的事情发生，我林子玉拼上前程性命，也定会让姑娘消失在万路门。牛魔头，你怎么了？没事，你先回去吧。你不回去吗？我去看看。南山主，门主受了重伤，请您速速前往无恶殿。南山主，再救多少？再救多少？安思，把我的药箱拿来。厉晨岚，我的话你是不是从来就没有听进去过？你如此，是不是嫌命长了？不，这还是头一次感谢。余生太长，让我等到了今日。在今天之前，你都嫌命太长了吗？嫌余生太长，你别来找我呀！你就应该像陆昭瑶一样死得远远的，省得来毁我名声。奇怪了，按理说这几针下去，伤势应该减轻，可是伤口一点反应都没有。厉晨岚，你身上的黑气是怎么回事？你不告诉我缘由，我可没办法治你。行，不说也罢，大罗金仙救不了你，阎王仇更救不了你。等死吧你！南山主，我这以后还是得靠你呀。锦州城这一战对你来说什么都没得到，有什么好开心的？明明伤得这么重，明明
哎，你们有没有听说啊？万路门主厉尘兰单凭一己之力，就破了那锦州城的御魔阵，魔剑万军一出，唰的一声，剑心门就被毁了一半啊！什么池天明啊，柳苏若呀、啊，还有门主柳威，都倒在了他的剑下。哎，秦千贤呢？他们俩谁厉害？这还用说吗？肯定是厉尘兰厉害了。这御魔阵一破，那宗门的噩梦可就来了。放屁！你们这些万路门的狗腿子知道些什么呀？我们长御圣主已向各大宗门发了圣令，不日将召开宗门大会，共商讨伐魔道之事。哼，到时候是谁的噩梦还不知道呢？今天就是你的噩梦。哼！唐阁主，宗门弟子被欺负了，你不管管？只争匹夫之勇，一群乌合之众，不管也罢。阁主，我猜你我信件上的内容是一样的。宗门大会，去给长御圣主回个话，凤山沉冤数年，难得有音信，我等定会准时赴约的。是。终于等到这一天了。为何这江湖永远不能平静呢？楼主，您可是打算动身前往凤山？自是要去的，可江湖上都在传这次宗门大会背后另有蹊跷，我们关羽楼不知该不该趟这个浑水啊。此事关乎宗门兴衰，即便是趟浑水，我关羽楼也势必要去。此次带你来凤山，是有重任要交付于你，切莫让我失望。各大宗门都通知齐了吗？圣主，信已送往宗门各派，除千琛阁尚未答复，其余门主均回了话，说会准时赴会。那记得要催一催秦阁主，这戏台子都搭好了，没有角儿怎么成呢？听说秦千贤近日除了在打探秦瑜的死因之外，还在打探一个人的消息。是谁？信山江武。信山江武就是之前千尘阁万路门联手对付的那个人。是。秦阁主的此番举动十分耐人寻味。阁主，长御圣主派人传信，召宗门众派于凤山召开宗门大会，想必是御魔阵被破，剑心门被毁一事，阁主可要去凤山？要去。恕弟子之言，锦州城之战爆发极为蹊跷，加诸阁主之前所谈霍仙术一事，弟子以为长御圣主必有所隐瞒。我又何尝不知，只是厉尘兰破御魔阵，害无辜生灵，有损正道正义，这次大会千尘阁不能缺席。是弟子狭隘了。
有意思啊。怎么了阿武？狗咬狗了。实之是剑心门已经被夷为平地了，此时此刻你还有心思跟老夫见面？上次秦芷烟的信我已经送到，你我之间再无瓜葛。剑心门之战败原本就在我们计划之内。北山主可曾见过回山的厉尘兰？北山主回去看看吧，你一直等的机会已经来了。只是这次信由你交给秦芷烟，你杀了厉尘兰，登上万路门门主之位，若此事败了，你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，北山主，帮人帮到底，送佛送到西，你若尽情意，我等必守口如瓶。哼，你到底还想要什么？对北山主而言并非难事，我们还想要两个秦芷烟。林卫长，北山主，门主人在闭关中，不能见你。我不要见门主，我今天来是来见你林卫长的。小安，你先下去。是。北山主有什么事就说吧。林卫长在乌厄殿当值这么长时间，就没看出来秦芷烟有什么蹊跷吗？老夫今日也不跟你卖什么关子，在那浊尘殿里住着的可是两个秦芷烟。两个秦芷烟？咱们万路门三大不能碰，现在又添了一项。第一，不能动门主的剑；第二，不能动南山主的表格；第三，不能动北山主的胡子；现在第四，不能动芷烟姑娘侍女的袍子。门主现在不见门徒，万路门上下都由林卫长来处理。老夫的话止于此，该怎么做？你自己掂量吧。子玉姐，这北山主又有什么事儿？两个秦芷烟，这么说来，白天和晚上判若两人，倒也解释得通了。什么两个秦芷烟？小丫头，你又在伤心什么？我想我爹了。
我现在才觉得，人在身边的时候，一定要好好珍惜，不然等到他们离开的时候，最后悔的只有自己。想当初我爹在的时候，我整天只知道跟他撒娇，要这个，要那个，从来没有好好的尽过一份孝道，哪怕是熬一碗汤。人这一辈子，孤独是迟早的事儿，你得学会孤独，享受孤独。苍岭哥哥陪着我的时候，我也只知道整日跟他发脾气，让他来哄我，可是我却没有为他做过些什么。我真的好后悔，为什么没能对他们好一点，哪怕是一点点。我就想养个活物，我们这山里出令这个老头，别的活物多难得见到一个呀、啊！等你死了，我还不得一个人待在这儿？怎么说话呢，臭丫头，没个大小。我说的有错吗？我就想有个活物陪我。活物，哼，这东西顶多十年二十年就得死。人这一辈子，孤独是迟早的事儿，你得学会孤独，享受孤独。那就带着这样的后悔，让自己好好的活下去。我一定会的，我会更珍惜身边的所有人，为了我爹好好的活下去。女魔头，你答应我，你也一定要。我要什么？好好珍惜厉晨岚。切，闲事管得倒多。这不是闲事，我觉得你要继续这样对厉晨岚，总有一天你也会后悔的。算了，我不跟你说了，免得你又嫌我烦。我先出去透口气，你自己想想吧。切，我会后悔。没有六合天一剑，应该不是厉害的那个。魏长，不能对紫妍姑娘动手，一切等门主。阿达，门主被这妖女所迷惑，今天必须清理门户。可闭嘴，抓起乞丐！紫妍姑娘，快跑！啊！你们要干什么？我是门主徒弟。在场，现在就杀了你。林子瑜，你好大胆子，敢动我就杀了他。女魔头，你冷静冷静，别忘了。若不叫千手风烟那桩梦，再有
将生而铭刻为墨。陆雪啊，坐山河望火海连城修罗，风再起涅槃出交魂傲魄。交错。